这今天的风怎么这么大？哎，郑陨石，我操喂，怎么又来一个？不是吧，没完没了了，三过家门而不入是吧？末日来临，而温度降到了冰点。而一开始，人们都以为这只是一场普通的降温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湖面还有海面都已经开始结冰，然后是龙卷，还有陨石等等其他天灾。这个时候，人们发现这并不是普通的自然灾害，树木陆续被冻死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动物也未能幸免。陆续几天的暴雪，雪越积越厚，这让我们的出行变得更加困难。不过，我们生存的这座山里面是一个巨大的空间的，而这个空间刚好适合我们种树。而这么大的空间，我们要合理的利用起来。如果说到后面根本出不了门的时候，我们要自给自足，而不是为了资源到处出门的时候被活活的冻死。等一下，我们听到有陨石了，我靠，又一个陨石打下来了，各位。我们现在赶紧走，先回到我们安全的山里面去啊。我们现在住的这个地方是山的半山腰，而我们每次回家的时候会非常的不方便，再加上最近的暴雪，雪越积越厚，我们回家就更不方便了。所以说我打算从山的上面往下面挖出一个地下通道，这样的话我们每次回家的时候都不需要爬山的，直接走这个地下通道就可以了。现在的工具还是碎石工具，所以说只能做一个简易版的。来，先放个烟筒，然后在这边再生一个火，主要是为了我们外出之后体温流失比较快，在这里的话我们可以把体温回升上来啊，也是非常的暖和。天哪，都已经下了这么久，居然还在下，还是暴雪，我的基地门口都给我埋起来了。这雪应该都有我半截身的这么高了吧，甚至有的都已经跟我差不多了。不是这冷的僵尸都穿上秋裤了吗？这是掉个秋裤给我穿，好吧，什么都没掉啊。哦，我靠，我吸到二手烟了，哎呦，呛到我了，我的发，吸到这个烟了啊，得离这个地方远一点。先把周围的积雪全部清理一下，再把我们的火板门放进来，我们去挖点沙子啊。来，趁着我们现在还能出来，我们就尽量多收集一些。不行，我的体温现在流失也太快了，还好我出门带了岩浆啊。挖了这么久的沙子，我发现一个迹象，像这种岸边的冰下面居然是没有水的，全部都是这种沙子了。像岸边这种浅一点的水源都已经全部冻上了。我就说怎么越挖越冷啊，原来是天黑了。不行，太冷了。冷，冻死我了啊！还好我之前在这边生个萤火啊，舒服了，手都给我冻僵了。我去了，靠太近了，这个烟呛到我了。再放一个烟筒，这样的话应该没什么问题了。舒坦。来，把我们的沙子全部放进熔炉里面，启动。还有这个 OK， 非常的好啊，这个烟的话也不会进入我们家里面来。我要提升我的工具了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锻铁的铁针怎么做。需要一个铁块，3个铁再加上3个木板。哎，可以的啊。锻铁的话在哪边锻呢？想一想，你就在这个矿洞里面锻铁吧。我发现这些皮革的装备利用小刀可以再次分解成皮革。哎，刚好我身上不是有个鞋子吗？那我利用这个鞋子给它分解成皮革，好吧？小刀的话就可以把这个皮革分解掉。哎，可以。真的要把我们的传家宝分解掉吗？管不了这么多了。后续的话我还做了一个锅，这个锅的话我们给它架在这个萤火上面，好吧？吃了这么久的杂食啊，现在终于可以吃上热乎饭了。来，骨头加上这个蘑菇，我们就可以熬制成汤了。差不多了，我们用碗盛一下，再盛一碗，先是2碗。哇，温暖又舒适，美滋滋。哇，谁不想在冬季风暴的晚上来碗热腾腾的大骨汤呢？舒服啊！吃完之后，我们现在该干活了。先做一个鼓风机，这个的话是锻铁里面用的，先全部丢这个箱里面去啊。锻铁里面的工具大部分的合成配方都是需要一个皮革啊，当然这个钳子除外啊，毕竟这个钳子的话是夹铁用的。再来一个底座，
好的，东西的话我们整理的差不多了，那我们现在的话只剩铁了，我打算准备一下，我们就去挖铁了。当然，在我们下矿之前做一些防身的武器啊。OK， 等一下，这个陨石怎么感觉离这么近啊？哇，正中我们家的门口啊，应该离我们家大概也就10几20格吧。回去了。哎哦，没事啊，这砸山上了。这段时间邪性的很啊，雪的话也不见停，陨石的话好像更频繁了。哇，我已经感觉到有震感了，我的屏幕刚已经在抖了。只要没砸到我们的家，其他什么都好说啊。我靠！别！哦，吓死我了！别砸我家了呀，我求你了！怎么感觉这个陨石越砸越近了？别真的给我家砸了！这剧情太过俗套。OK， 自己人停啊！而在下矿之前呢，我打算再把我们的农田给它扩建一下，毕竟这么小的农田肯定不够我们吃的啊。补上这些火把的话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我靠！什么情况？不是，这烟怎么还倒灌了？这烟从哪里冒出来的？这不对吧？今天风还挺大的，前段时间都没有风了，把烟吹回来了。我的发还能这样子啊！我去，真的！不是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不是，今天的风怎么这么大？前段时间还没有这么大的风呢，离谱啊！我们先把这个玻璃还能这个样子的，我们先把玻璃上面插火把，防止它积雪了。太夸张了！这雪真是太厚了，真是寸步难行啊！我们现在的话去那个陨石坑看一下，这是一个金子啊，我们这个碎石膏能挖吗？感觉应该是挖不了。果然。好的，我们现在的话先回家，该忙正事了。我们要去下矿挖铁了。我的发，真是太难走了，我都不敢想到后面比这个还高，那是什么样的场景啊 ？OK， 事不宜迟，现在立刻出发。下面这个矿洞的话，我之前是没有探索过的。我的发，这3个小白，3个蜘蛛啊。OK， 你们给我等着，我就先走了啊。这边好多了，我们就直接开挖吧。嘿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莫盖菇也可以炖汤喝啊，可以啊。只要能吃的都是好东西啊，毕竟我们现在还是条件有限啊。哎呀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树根吗？这是啊？残根，果然是树根啊！一个金甲小僵尸啊！我们这个武器比较少，1寸长1寸强，什么都没掉吗？可惜了。这边还有个僵尸村民，这个僵尸村民的话，我们就先坐下。我靠，这是什么铁啊？这个铁没见过，这个铁啊，不一样吗？哦，一样。所以说这个鞍山岩里面也是含铁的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点火，再用鼓风机一吹，然后再拿上钳子把我们的铁加一下，加热，然后再给它放在这个铁针上，摆出镐子的样子，直接敲。